整个人也清纯了起来、啊、真的真的很像学生时代对对，好像校园的歌啊，对啊，这个歌比较属于民歌派啊，民歌派，民歌派。9月7号星期天，失去联络的第17天，我开始搜寻你的信件，贴上瞧不起人的标签，不是说好不聚不散，只是该说留就算，当然你也可以这样想，但是别让我在街上一个人站，多孤单。天天乐，欢天欢天。很荣幸啊，能够跟这个喝了硫酸的一位主持人。谁喝了硫酸啊？我怎么了？没有，这个最近天气多变化，哦、有时候感冒。这样还能唱流星吗？当然了、啊。预备起。怎样才能？没有，但今天你多讲了少讲了、啊。对。马上就是要进入到这一段。讲谁？首先先介绍我们第一组来宾刘汉雅有苏贝。好、哦，欢迎汉雅，欢迎。汉雅，介绍一下。苏贝最近也是很忙碌啊，很多的秀啊，很多的这个选举什么都找他了。对。还好啦，哪有你们多嘞？加油，加油，加油。阿雅是这一年来崛起最快的一位，最快的新人当中啊，太厉害了！没有，身材也越来越曼妙、啊，真的吗？曼妙，还有曼妙啊！你看一下，真是介绍第二组，下面不能等哈。阿公你这边，你卡架好，你不能卡架这个。修蛋，你说什么？谢，好可爱哦、喔！这两位是阿公跟阿嬷。是啊。天哪，这孩子看起来好老。小林怎么爽成这样？弟弟叫什么名字？大声说。那喂，那这个介绍一下你阿公阿嬷。他是阿嬷，我知道啦。废话，难道这是阿嬷？阿嬷叫什么名字啊？哦，阿美凤。阿美凤啊。阿公哎，陈美凤。阿美陈美凤。什么陈美凤啊？阿公叫什么？张富。是啊。啊，叫什么？哦，陈正宪、哦欸，你看一个是余正宪、欸，一个陈美凤、啊欸，哇，这是陈美美。哇，哎、欸，今天恐怖，等下他是蔡圭，哦，好厉害呀，赶快介绍，你慢慢玩啊。好，第三组中华高中两位同学，掌声给他欢迎一下。介绍自己，来，报上大名。中华高中黄兆宇，不要害羞嘛，人家看一下中华高中黄兆宇。对呀、啊，有什么好害羞的？中华高中江建华，对对，介绍第四组两位不得了，年轻有为啊！我们先自我介绍一下，好，来，麦克风，来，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关孙之。好，那这位是，大家好，我叫李文雄，我是关孙之的学弟。那我今天是来帮他打书的。啊，有出书了，你看，还有大学生如何玩？这本书跟黄子佼那本有的拼哦。但是平常讲，敢在娇娇面前打书的人已经不多了。哎，对。对了，一般都会出去被我们娇娇贬一顿。没有，阿鲁巴比较厉害啊，还阿鲁巴，加油，好不好？好了，马上要看看今天的大奖。大奖是什么？咻！德国黑森林超音波超阳瀑布浴水疗按摩设备。好，马上要进入第一段的咕咕咕的咕咕咕。请问，哎，现场50罐彩带总价是多少钱？大家看50罐，50罐没有打折的，没有打折，就是50罐，差不多一罐也要好几十块哦，贵咋扣哦？最接近的那一组，最接近就赢了，就赢了。第一组多少钱？第一组5800，5800。第二组呢？哦，第二组2500，是。我们要翻过来看，3750块。好，第四组2600块。好。最接近正确答案的就是我们的第三组，恭喜第三组800分，哎，最接近800分。那另外呢，我们这个第二接近的呢，第四组，恭喜他们得了600分。那另外呢，第三接近的就是我们第400分，第二组。不过呢，还没有命中红心哦。到底命中红心的答案是多少？我们看现场同学有没有人知道，好不好？这位弟弟看起来好像很想上镜头的样子，来站起来大声说，3500，恭喜答对了，答对了，好。谢谢啦，啊，我送你一个小礼物。接下来我们要马上进行第二题，咕咕乐，咕咕乐。好，
第二题的题目是什么呢？哦，谁先把气球吹爆？我们要请几位现场同学来帮我们吹气球，请你们来预测一下。好，谁？我们现场马上欢迎这四位同学。好，来，来，来，欢迎四位，掌声给他们鼓励一下。好，吹气球比赛，请上场。好，请四组先顾看，四组来顾一下，谁会赢？哪位先把气球吹爆？写下来，哎。好，这四位，根据我们四组的姑姑，看看哪一位会先吹爆。第一组，快点啊！好，哎，一号有人选，二号有人选，好，现在四号有人，三号没人选了、啊，三号要争气一点，好不好？对啊，我们全场都选三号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们通通选三号，哈，他们也说不好。预备，开始，加油！拜托。第一名四号，第二名一号，第三名二号。你看他吹到这种缺氧的状态。第一名是我们的四号，所以恭喜我们第三组命中红心。第二名是我们的一号，所以我们第四组也可以加六百分。那第三名是二号，所以呢，我们一二组加四百分啊，也是都有分数。恭喜他们，也谢谢他们。好，来，接着我们要看的是影片姑姑了。影片姑姑了，今天的影片姑姑了呢是天王级的。哦，有天王来到我们节目帮我们拍咕咕了。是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喽。看一下就知道。来，请看秀。导演，快一点，这鼻子好痒。脚也好痒啊，好多蚊子。哇，吹气也好多，好恐怖啊！你们好，我是郭富城，我吹气为了打歌非常的辛苦，可是我的创作公司对我也很好，你看。好大的海报挂在上面，很多人都看得到。可是你知道吗？这一个海报要花多少钱呢？不还施工哦，只算它本身的成本哦。请你猜猜看，要花多少钱呢？我们四组都不好了。娇娇啊，你看他表演的真的太棒了。看到娇娇这样表演啊，我们心里面啊只有两个字想要形容。哪两个字呢？娇娇表演的真好。贱货啊！这是什么态度啊？我以为是什么好话，竟然骂我贱货。哎，估好了，我们来看看四组啊，估的价钱哪一组最接近？好，第一组23万，哇，厉害厉害。好，来第二组12万，哦，因为他12万分的感谢。第三组12万7500块，第四组21万。好，到底哪一组最接近呢？我们要看看天王巨星阿龙先生给我们解答。来。你猜到了没有？答案就是13万5千元整。对了，唱片公司对我多好，四大天王只有我可以挂在这里，真的不错哦。吻我，不要问我。哦，太厉害了！第三组啊，一马当先，再加800分，再加800分。恭喜好，第二接近是我们第二组，第二组加600分。那么第四组呢？第三接近，所以加400分。对，那第一组呢？哦，真的可以领车马费回家了。丢人呐、啊！真是的。好，不过呢，没关系，我们待会还有机会翻身，只要你们继续估的越准越有分数啦。我等一下马上就是我们的现场估估了。是。不要再装可爱了，我装可爱受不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圣诞老公公，能够带给大家欢乐是我最快乐的事情。可是我也有小小的烦恼哎，因为你们看，我住在这么冷的地方，要穿这么厚重的衣服，好难过、哦。还好啊，去年的圣诞节，我的圣诞老公公送了我一台陶瓷加热电子保温器。哇，好棒哦！我就不用再受寒冷的痛苦了。你们猜猜看，让圣诞老公公也疯狂的这台电子加热保温器要多少钱呢？哦，好，给大家估一下。完全让你来。好，里面全部是电晶体的。好好，现在已经出来，第一组是4999，这是4999。第二组是2800。阿妈，你有买过这个陶瓷上面电热器不？哪一个？好，乖乖乖，第三组。第三组。49000，安内没赛哦，安内没赛。好嚣张，还马上改。不行，不能改。刚刚是49500。没有啦，4950。还是4950。
一台他们是四万，他就是讲四万，49500。你不是他们封了吗？哦、好好，那第四组岂不是封的更厉害？哇，55555啊，50000多啊！哎呦，你看这差了很多，有上万也有几千而已。对，也有几千的，这到底是多少钱、啊？让陈阳来告诉我们。来，秀啊！有了这台陶瓷电暖器啊，圣诞老公公的老家变成沙滩一样哎。啊，好了，这台陶瓷电暖器呢，总共只要2190块。什么？2190啊！哇！哎呀，所以我们恭喜第二组最接近。哇天啊！才差了700块左右。那第一组呢，得到600分，第二名啊。那第三名呢，这个啊400。大概可以买一头拉古了。真的，买一卡车啊。哇，真的是。不过这便宜，虽然说便宜啊，但其实它是很方便又安全。这新科技嘛，然后呢，陶瓷的。以前这个电暖炉啊，还有时候烤到手指头啊。因为一个电暖炉啊，有些网，然后可以直接看到那个红热的部分。对对对。有的还烤鱿鱼、烤肉，太危险。我们家以前有一台啊，然后家里养很多猫嘛。是是是。就猫烧起来。哇，烧起来以后还发出咩，那变羊了，神经病，好焦了，乱讲，好，恭喜他们。不过说到这个，待会这一题啊，大家要注意了，因为二三组现在分数非常接近。对啊，你看2200、2800，最后这个题目就是决胜，决胜关键，加油，好不好？接下来明星姑姑呢，我们请到这位是天王级的，要来跟我们不得了了，能够来到我们现场哦，是的，收视率要大增了，赶快欢迎郭富城。欢迎！今天带了个家伙来啊！哎呀，帅哥，是不是？不过今天这个郭富城啊，这练了吉他练了很久，今天要好好跟我表现一下。对，今天给他表现一下。我们现场啊，桌椅准备，来，我来帮你好了。对对对，因为财务奇缘这首歌是一首 unplugged 的音乐，所以呢，那我希望就是把这个味道唱出来，所以自己就回去也练一下。对对对，练一下。弹得不好，大家千万。没有，我们都知道。来，我们都有准备。9月7号星期天，失去联络的第17天，我开始搜寻你的信件，贴上超无其人的标签，不是说好不聚不散，只是该说留就算，当然你也可以这样想，但是别让我在街上一个人走，多孤单。哇，其实还是有另外一种很难道，很难，会很难唱，感觉啊，很听起来很舒服啊。以前他的歌啊。算是音乐包装啊，都比较复杂，没错，比较华丽，对啊，对不对？反而清淡就不同一个感觉了，就是清，整个人也清纯了起来、啊，真的真的，很像学生时代，对对，好像校园的歌啊，对呀、啊，这个歌比较属于民歌派。民歌派，民歌派，对，那三个人站在一起就会想到那一首歌 ，1、2、3、4，女孩为什么哭泣？他不知道这个音乐，那不一样，就是查无此人嘛，对不对？因为还是刚刚练嘛，所以其实很不熟，还是很不熟练，没有问题。那希望大家不要介意，对，希望就是。是吧，我真的去回去有练过，经常练嘛，久了就熟了就能吃了，对对对，那是烤鸭，对呀、啊，没有啦。今天我们要估的是什么呢？今天要估的是什么？今天要估的就是，请问一下郭富城的吉他啊，大概花了多少时间呢来练习？这个很难猜了，真的，猜这真的很难猜。等一下，30几年了吧，练了。但是以他说出来的答案为标准，是，好吧，以他的答案为标准，對對對對，因为他是很忙碌嘛，又要拍戏，又要宣传，然后要参加一些活动，花了多少时间？时间不会很多啦，但是练成这样已经算不错了。到底是多少时间呢？啊，练这一首歌是不是？对，就是他练吉他就是为了这一首歌嘛。好了，不容易啊，还能用郭富城现场演唱当背景，可以了。第一组是210分钟，那是多少？三个半小时。三个半小时。第二组是3小时。第三组是3小时30分。第四组是3又2分之1寸。啊，3又2分之1小寸。那个小时也不写好一点。那正确答案到底是？应该是3个小时，前面都对了，又8天。
30分钟。3小时，30几分钟是几呢？三小时三十分钟，恭喜第三组，好，还有第四组，第一组。出来的感觉，人家会觉得你练了很久，只是呢，真会讲话。只是呢，对我们是猜这样子，对，因为刚刚他给我们的提示是很短的时间。我已经没用我不睡的时间来。你3个半小时就这样练完就好了。要再来一次吗？啊，要再来一次，好恐怖啊！回去要多练一下，是多花点时间。当然了，因为看到很多朋友，然后我就很紧张。好，那我们今天郭富城来这里呢，非常感谢他，同时呢，这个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。是一个艺人啊，要这样一直努力啊，要花很多时间，牺牲睡眠，对不对？牺牲赚钱的机会。好，我们希望你继续努力了哈。谢谢郭富城，谢谢。好，马上要来宣布我们的冠军队伍了，就是我们的第三组，恭喜。好，恭喜他们。其他三组我们也要送给你们纪念品啊，安慰奖，包括了西德进口高级贝壳靠垫、高级空气清净器、高级进口省电热水器。好，恭喜，谢谢他们。那么我们第三组有机会可以跟我们玩精彩的饭店电电乐，来。得到价值十几万的这个德国进口黑森林瀑布浴，哎，瀑布浴，对，但是你看他们住校啊，住校没关系，搬到学校里面，装到宿舍里面啊，大家一起洗啊，谁大家一起洗啊，高兴的就去洗，没有了，可以拿去孝敬爸爸妈妈嘛，对对对，希望你们能获得，他们两个一直在研究，你先来啊，你先来，不要你先来，而且还在以为啊，他这样讲话人家听，你这里有麦克风啊，对呀，你看耳朵红成这样啊，对呀，点到谁先来，就他了，红耳朵来，越害羞越要逼你，好。好，请选择你们刚刚选的四个牌子，比气大，比气小，转过来。第一个，比气大，决定了吗？决定了，真的哦，真的。好，请气大，加油！很抱歉啊，显然是比气小，我们看看到底是几号？你们刚刚选的第一个牌子是4号，比气小，来换另外一位同学，好，来耳朵红的回去一下。很可惜，来这屁股红的，啊，先来后来还不能一样。你要选大还小？小。小，来请插小，加油。过关，好，看一下是几号。哎，第二关比七小，果然是5号，厉害哦。好，小。第三关，你觉得是比七大还是比七小？依照我们的专业经验呢。小，小，真的吗？他还是选小哦，一路小，怎么可能呢？哎呦，哇，一家，好稳当的感觉啊！哎，6号，4、5、6都出来了，6好顺，接下来就透懂啊，都一定大的嘛，很难讲了。哎，搞不好真的中邪了哦，来，都你们自己选的，大还小？哎，我有一个预感，他们会过关的，那就给他森林浴啊，大，好，他说大。哎呀，你果然被我的这个诡计给陷害了，很抱歉。哎呀，是小，一路小3、4、5、6，这他们自己选的牌子了，没话讲，算是同花顺了啊？什么？好，抱歉，闯关失败。好，没有关系。我们闯关失败呢，可以获得我们高级进口 IC 晶片的门锁。那我们今天这两位同学很可惜没有过关，不过欢迎各位朋友呢来报名，一起来参加，来我们的姑姑乐，我们的节目非常好玩，希望大家把大奖带回去。是的，下次同一时间请继续收看《天天乐翻天》，快点！